你们都是几点刷到的？如果你馋了的话，快分享给你最好的姐妹吧。开饭了，咱们今天吃红烧猪蹄儿、溜肉段和番茄鸡蛋，再来上一杯冰镇小饮料。哇塞！我今天吃的是咸口的番茄鸡蛋，大家喜欢吃什么口味的？好多小骨头啊！